眼前这个只有指甲盖大小的芯片智脑，它比全世界所有人的大脑加起来都要聪明，可以驱动任何东西，也可以和任何人对话。但格雷却对此丝毫不感兴趣，在他看来，这无疑又是一个泯灭人性的东西。没想到在回去的路上，意外却毫无征兆地降临了。自动驾驶的汽车内，后排上的格雷与妻子正欲开车，系统却突然失控偏离导航，接着猛然加速，在贫民窟画出了一条血色抛物线。虽然两人并无大碍，但随之而来的一伙劫匪却带来了真正的噩梦。他们将格雷与妻子从车里拖了下来，在格雷还没缓过神的时候，为首的男人竟直接一枪打死了他妻子。悲愤欲裂的他发了疯似的想要上前阻止，结果也被劫匪按倒在地，用另一支枪贯穿脊椎，再也无法动弹。妻子的喘息明明近在咫尺，格雷却什么也做不了，只能绝望地看着他的生命流逝，直至彻底没了呼吸。幸运的是，3个月后，格雷在刺鼻的消毒水气味中苏醒。可不幸的是，受伤严重的他最终全身瘫痪，下半辈子只能在轮椅上苟延残喘。尽管现如今各种人工智能足以保证他的正常生活，但他早已没了